那红财神呢？他另外有一只手是拿着这个萝卜的叶子，萝卜的叶子，萝卜的叶子是做什么？他主要是这样子讲，那萝卜的叶子就是在数每一个人的财富。他掌管每一个人的财富，他每一个人的这个财富呢，都是由他来掌管的。他能够知道每一个人的财富有多少，